大家好，今天是4月7号星期三，是4月份第二个交易天。市呢就是明显有些反复，其实都很正常，因为在4月1号当日呢是升得比较速的，不过成交金额呢只是1782亿，即是成交金额不是那么相配的。今早指数呢先再高开163点去到29101点，之后呢整日个市都是辗转反复，直至到下午3点半止计呢，指数一度呢回顺到落去28628点，是倒跌310点。当然知啦，技术上亦都再进一步跌穿条20天的平均移动线，亦都可以咁讲，成个大市呢完成了一个反弹之后呢，又再进入反复不明的形态之中。今日四月份过咗两个交易天啦，暂时咧指数咧系由1号嘅低位28511升到去今日7号早市嘅高位29101点，即系话咧形态系一个先低后高，波幅有590点。但系有一样嘢大家要留意，一个月嘅高低位系绝对冇可能喺两个交易天之内出现，况且590点波幅亦都唔可能满足到成个月嘅要求。好简单讲，指數如果在月中之前沒法子上破29101點的話，大家有個心理準備，最終是會下跌28511點的。